们接到报警，说这里发生了一起强奸案。你闹出这么大的新闻，我不应该回来吃一个新鲜的大瓜吗？对不起，心如，明天我会发表一个公开的声明，也请你发一个声明，尽快帮我消除负面的影响。树立夫妻不离不弃，共度难关，你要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离婚。离婚？离婚的条件你肯定也想好了。根据夫妻共同财产的分割原则，你名下的28%和我名下的12%，加起来40%的公司股份，我应该获得20%。你在趁火打劫？作为和你一起打拼创业并推动公司上市的联合创始人，一桩社交婚姻的妻子，你认为我没有权利主张你名下8%的股份？